再来看这非洲猪这禁令呢，对10月21到3号，真侪产业拢受到影响。台南素心汤的老店呢，都是因为无法度用猪肉，所以转临时改做卖鸡肉的碗粿。某这店头呢，业绩落2成去，所以规期暂停了营业。头家是表示讲，希望这疫情会当赶紧过，早日恢复正常的生活。 台南中西区一间将近1甲子历史的素心汤老店家，总是请真侪游客来这食这味。不过，这阵店家外面挂红布条，宣布要改卖鸡肉碗粿，因为非洲猪瘟疫情影响，禁令有15天，店家甲猪肉换做鸡肉来做代替。日前已经试卖4天，民众反应真好，初5正式开卖。因为鸡肉是可以的，因为小朋友比较喜欢吃鸡肉。因为吃太久。 猪肉的碗粿其实也可以尝尝看，鸡肉的应该蛮好吃，蛮值得体验的。然后做一做试一试，好像也蛮好吃的，所以就给它推出来的猪瘟限定。这个部分就是我们没办法取代嘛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推出一个不一样的东西，然后才能让人家客人会进来。 台湾受到非洲猪瘟禁令影响，有人为着坚持品质，唔肯用冷冻猪肉，甘愿暂时停卖招牌菜，只好改卖游戏套餐。业绩嘛是落2成，后来有业者归去出国佚佗，但禁令解除，才要转来继续营业。另外，伫溪北地区嘛有店家配合防疫，因为实在买袂到猪肉，杀防疫菜单专门改用鸡肉、鸭肉来做料理。这几天呢，就是禁令进载到11月7号嘛，所以我是安排到11月8号才回来，然后我要去泰国去旅游，就顺便去放个长假，放松心情这样子。我们有推出这个鸡肉丝凉拌这个凉面哈，还有皮蛋香菜皮蛋凉面哈，重点是这个鸭肉汤。 原本有排骨，现在没有了，全部改这个药炖鸭肉。真侪业者观察这波猪瘟讲，确实消费者对猪肉心惊惊，较无信心，难免业绩较歹。大家拢希望疫情赶紧过去，回归正常生活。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。